在 Delta 病毒的袭击之下，不管是新加坡还是韩国呢，其实这病况都蛮严重的。首先来看到的是新加坡，他们病例是快速的增加，每天增加5000例以上，实在是超乎了预期，所以他们开始打了加强针，也就是所谓的第三剂。那首先施打呢，从9月15号开始哦，这60岁以上的，像是养老机构跟长者已经施打了。而接下来下一波呢，从10月初开始，计划60岁以下，也就是50到59岁也要来打第三针。所以呢，其实他们希望能够扩大的是居家的康复计划，而全国呢已经超过了82%的人是施打了这个预防针。那另外来看到的是哦，连假，也就是中秋连假，其实对韩国来说其实是蛮危险的，因为呢他们已经连续81天哦是单日突破的确诊人数是新高，尤其呢像是今天已经来到了3000多例。那对他们来说呢，中秋连假呢恐怕是 Delta 主流病毒呢进攻这些呢高接种国家，突破性感染很严重。那因此也看到的是美国副总统贺锦丽呢也差点深陷染疫危机。他本来周五的时候要上直播节目专访，出场前发现2个节目主持人是快筛阳性。美国副总统贺锦丽周五上电视节目 The View 接受专访，没想到他还没出场，直播节目竟然差点开天窗。The two of you to step off for a second. Okay. Anna and we're going to bring you back later. Have to leave. Yes. And we'll tell you why. More information later. It's a tease.四位主持人其中2位当场被制作人请出场，只见他们乖乖往后台走，但脸上藏不住困惑。There seems to be something happening here that I'm not 100% aware of. Can someone please apprise me of the situation? 连在摄影棚看录影的观众都忍不住鼓噪，剩下2位主持人表情也是一片茫然，只是现场直播还是得硬着头皮往下录。So, Vice President, no.Nope. Okay, shall we dance? Let's do a tap dance. 连副总统也没办法现身神救援，节目只好连进2次广告撑时间。主持人这时才告诉现场观众，原来刚刚离场的2人快筛呈现阳性。Sunny and Anna both apparently tested positive for COVID. No matter how hard we try, these things happen. They probably have a breakthrough case, and they'll be okay, I'm sure, because they're both vaccinated.原定面对面的贺锦丽专访最后改远距进行，而且短短8分钟草草结束。传出确诊的主持人之一纳瓦洛现身说法，他说快筛其实是伪阳性，因为2度快筛和 PCR 检测都是阴性，只是另一位主持人的检测结果不明。纳瓦洛说他们每周都会快筛，所以从耳机听到确诊通知，2人都吓坏了。The vice president was in a separate room. We had no contact with her during the entire day. 贺锦丽确定没有感染风险，她还和日本首相菅义伟及澳洲总理莫里森在白宫碰面。有人批评节目制作单位不等筛检结果就录影，还好只是虚惊一场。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过去预言有大事、国际不平静的印度神童再度开口，他点名大陆是首当其冲，怎么回事？交给佳琪。知名的印度神童之前精准的预测到可能发生的意外事件，不过现在印度金童再开口了，很多民众呢现在都错了一旦。我们现在来看到这印度神童之前神预言的哪些东西，包含了像是迈阿密的楼塌事件，以及在日本静冈的土石流，甚至呢是7.2的强震，以及之前塔利班掌权这些事情，都有被他曾经预言。也有人认为真的，他讲的都有中。但现在当然也有人不服气了，像是带您看到的是精神科医师潘建志说，其实人类的任何行为都会影响病毒变化，所以不要轻易的相信任何人的主观判断。尤其他认为这个印度神童，也就是阿南德的预言，根本是在侮辱科学家。但是这个神童当然不为所动了，他现在还是有很多的跟随者，甚至他认为呢，2022年的3到4月将会有震惊世界的灾难。他再度预言了，在中国大陆呢，可能会有疫情、经济跟股市上面的危机，而当然印度也会再出现股市泡沫再扩大。他之前说呢，2023年4月23号之后才会好转。那么真的是这样吗？恐怕只有待时间来证明这一切了。
来看到行政院送交立法院的3+11补充报告中，苏贞昌说，台湾疫情在蔡总统的领导之下是举世滔滔的幸福之地。来看看哦，那3+11真的这跟800条逝去的人命没有关系吗？首先来看到是5月中旬的时候，我们的疫情爆发，包含了是诺富特这个旅馆，还有芦洲宜兰旅游的游戏场，都是的同一个基因定序的。当时疫情早就是扩散了，说传播链断，说现在两者无关，其实好像也有一些为难。另外来看到的是，我们看到最早的武汉的病毒，还有阿法变异株，其实呢都是要经过在5到7天之后才有可能检查的出来。所以当你3+11，也就是你第三天，这些机组人员要出关的时候，其实很多都还是没有症状的。那学者分成两派啊，有一派觉得说，当然也是有关联，但有一派说，因为这个病毒变异的关系，其实并不知道当时是不是真的有直接的联系。但是柯文哲啦，就炮火非常的猛烈了，呼吁中央降级之外，还大呛说领薪水的人不知道民间疾苦。对此，陈时中就回应说，这情绪性的发言大可不必了。北市超过14天没有本土不明感染源案例，疫情警戒何时才能重回一级？柯文哲前一天在港中央，领薪水人不觉得，那个没有工作就没有饭吃的，所以。我们这样管制一下，亚旗啊，就惨了。我们怎样？不知道民生疾苦啊。情绪性的发言是大可不必了哈。那领薪水哈，跟没有领薪水的人也都要一起来合作。陈时中冷处理，是因为已经习惯柯氏发言了吗？毕竟前一天陈时中说3+11跟800条人命没关系时，柯文哲也开呛。他也不会从外太空哦，直接掉到双北地区，你知道哈？啊，其实对我来讲哦，其实台湾人足高义的，哦，你小可甲大家安慰一下吼，或者是咧，台湾才接受。啊，改吼400+多人哦，你个叫台独，你知影傲慢呢？你这学大啊，我来讲，你若安尼后摆大家不说，甲叫你加讲，你都即款人咯嘛。你就是这种人，都何必再跟你多讲什么？撂下一句，没必要多讲什么。所以看来，隔天听到苏贞昌说台湾在蔡总统的领导下经济发展蓬勃，成为举世滔滔中的幸福之地，柯文哲也选择性的没打算多做回应。TVBS 新闻综合报道。台湾今天的本土案例跟死亡案例呢都是零，疫情看似是日渐稳定，可是呢来看看我们在世界上的排名。那根据呢彭博的排名呢，我们的防疫程度从5月的第15名，到后来呢8月的时候已经落到41名了，而且这个高端的疫苗是不被美国认证在认可名单当中了，也就是新的入境新规，所以呢其实对台湾来说都是很大的打击。那至于专家就说了，台湾的部分呢不包含在采购啊、研发、管制跟护照其实都发生了失误。那至于在今天开打的第9轮的疫苗，很多人都还不服资格，没有办法打到。不过呢，都已经先跑到诊所去预约残剂，希望能够早点打到 BNT。还有人是特别指明，有人特别讲我会住院，就300多。早在1个月前就有人预约残剂，还有人指定要 BNT， 近2周诊所电话接不完，但 BNT 行诊所报到率近乎100%，真的会剩吗？每瓶的 BNT 疫苗含有 0.45cc 的浓缩液，再加上 1.8 毫升的生理食盐水，上下摇晃10次左右呢，一瓶大概可以抽6剂左右。但是有基层医师表示了，如果省一点的话可以抽到第7剂。因为我们的经验大概不到一半啦，对，大概就是2-3成吧，有可能这样。医界呼吁 BNT 能多抽一剂是一剂，基层诊所还抱怨小黄卡不够，就连生理食盐水也要自己买，认为政府做事只做一半。但是抽血过程还是有可能会有损耗，所以目前大致上大部分还是以抽到一瓶是6剂，那如果不够的话，当然就是可以跟卫生局这边请他们再提供更多的这个备用这个小黄卡，只要符合规定，多出来就给打，再省也有用完的一天。好在日本送的第5批 AZ 50万剂也要到货。除了 AZ， 还有9月26号斯洛伐克捐的 AZ 16万剂，9月27号也预计会有80万剂客制化标签 BNT。 不止疫苗接连3天不断裂，这几天疫情也迈向稳定，25号本土死亡都是零，是否会讨论再降级规划？我会放宽一些家人出门的时候相关的规定，但是都是
非常小的这些放宽。陈时中透露，下周指挥中心要讨论放宽措施，但强调就算再松绑甚至再降级，出门就要戴口罩，短时间不会变。 TVB 新闻综合报道。好，现在有各式厂牌的疫苗来到台湾，那至于效力的 PK 情况是如何，美国 CDC 就说了，莫德纳是超越 BNT 的，而美国现在也加强的接种第三剂，也就是加强针，是针对65岁以上的长者还有慢性病患者。交给佳琪。不同厂牌的疫苗当然会有不一样的效力，但是什么样的疫苗需要打到第三剂，现在你的目的恐怕得先搞清楚了。像是带你看到的是，在美国现在打算要来打第三剂了，那他们锁定的对象就是长者跟慢性病患，那么他们打的呢主要也是仅限 BNT 疫苗为主，不限职业类别。但是现在台大公卫院的教授詹长玄就说了，为什么美国要打第三剂呢？他们的目的其实是为了预防严重的疾病还有住院这两大目的，如果你要说阻止所有的感染是鲁莽的目标。那么现在不同厂牌的疫苗他们的效力又是如何，尤其是 mRNA 的疫苗，美国 CDC 研究就发现了，莫德纳跟 BNT 的疫苗，其实莫德纳它的保护力来到了 96%， 而 BNT 只有 89%， 但是其实这样子的保护力已经也是算蛮高的，如果已经打完第一剂的保护力呢，莫德纳可以来到 88.8%，但是如果两剂莫德纳都打完则可以来到 96.3%， 这么高，相对来讲 BNT 就比较低一点，第一剂的话只有 77.6%， 而两剂都打完只有 88.9%， 可是也是将近九成的保护力，所以对于民众来讲呢，其实也是蛮足够的。而莫德纳呢，因为它的剂量比较大，而且间隔的时间比较长，所以相对来讲它的抗体来讲是比较多的，也因此它的保护力对于这 BNT 来讲的确是稍微高了一点。高雄捷运在今天早上11点多的时候收到了一封网络恐吓信，有人扬言要放炸弹，这高捷警察立即加派人力到各车站来巡视。交给记者纪元。好的，主播，高雄捷运在今天早上11点左右，客服网站是收到了一封恐吓信，有人扬言说要放炸弹，但具体是要放在哪、是哪一站以及动机都没有在信中表明。而高雄捷运收到讯息之后，今天一整天捷运警察都加强巡逻，到了晚上9点多，还特别在高雄捷运左营站不断的巡视，目前是没有发现任何异状，只是昨天呢高铁才传出也有。有收到恐吓信，同样也是要放炸弹，而刚好这两天又是假日，搭乘人次多，而高铁跟高雄捷运又有重叠路线，高捷公司对此也是相当的谨慎，行控中心也加强 CCTV 监看各车站的情况，而另外高雄行大也将全力调查到底是谁发布这样子的讯息。那么以上是为您掌握到来自高雄的详细情形，主播。台铁这个百年老店要拼公司化有可能吗？这秘书长就说了，半年内难以达到共识。4月，台铁4084泰鲁阁自强号行经大清水隧道时，遭边坡滑落的工程车撞上，发生出轨意外，酿成严重死伤。回顾过去40多年至今，台铁至少发生10起重大事故，尤其今年泰鲁阁最严重。除了事故责任追究，台铁改革公司化也再次成为关注焦点。好，那为什么发生这么重大的事故？所以大家会认为说，那台铁你是真的是非改不可。那非改不可，就大家认为就是有人认为说，哦，这可能是组织是僵化，哦，100多年来的这个组织僵化之后所衍生的一些管理上的问题。几十年来转型为公司化的案例，包括中华邮政、桃园机场等，知名的阳明海运、中华电信跟华航也都经历公司化之后再转民营。然而台铁在这一波民营化的浪潮当中并没有被售出，因为台铁累计亏损来到4079亿元，成为切不掉的毒瘤。政府如何用政府的预算一次来打消这样的它所衍生的一个亏损，这是第一个。好，第二个就是，好，那台铁要去开创它的副业，大家不会去反对，但是最重要的不能本末倒置啊，它最重要的运输跟安全，这个是大家最在意的。
交通部这个会期将提铁路法修法，松绑台铁在土地开发的限制，希望透过场站开发，将副业收入由目前的17%提升到30%。那问题是台铁有没有能力做这件事情？台铁的里面的员工有没有这样的一个能力？那他现在做自己的本业都已经非常的辛苦了，你怎么样叫他再去做其他的事情？所以就我的看法，我觉得现在应该是要瘦身了，台铁就回归到他自己的本业，回归到自己本业，把自己的本业给做好了以后，然后慢慢的他也行有余力，才慢慢去扩展。学者认为台铁没有认清自己是最大问题，台铁改革首要目的是降低成本，组织瘦身，才能有更多经费花在维修铁道跟列车上，并改善台铁员工轮班工时过多，常常影响服务甚至安全等问题。在泰鲁阁事故之后，交通部长王国材定下了3年要让台铁国营公司化的目标，但真的做得到吗？工会直言了半年内要达成共识非常困难。那我们可以发现说，在总体检啊，或者是后续的一些改善项目上面，我们一直认为，一直现在为什么还会造成后面事故的发生，其实就是因为基层的声音并没有传达到上面，所以也导致说这些安全的这些事故会一直不断的发生。对，所以工会会希望说，就是对于接下来台铁真正要做的改革方向，应该是要针对不论是在制度方面的部分，要纳入更多基层参与的部分，以及要留住更多的人才，大家愿意投入在铁路的工作。工会想问，公司化真的能改善最迫切的安全问题吗？工会不满的是最基层的员工心声，最前线的真实营运状况，若不改善，公司化后也难救台铁。公司化绝非换一个身份问题就全部迎刃而解，想改变负债瘦身、基层沟通还有组织改造，必须面面俱到，百年老店台铁才有重生的那天。 TVBS 新闻陈静明、王伟婷台北报道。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 扩大视野，掌握趋势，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